水滴三兄弟。很久很久以前，地球上到處都是熱乎乎的岩漿和水蒸氣，水蒸氣往上升，形成了雲。雲漸漸變得又大又重，水滴三兄弟嘩啦嘩啦地來到地上。雨水越來越多，地球上開始出現了海洋，水滴三兄弟就在這裏生活。時間一天一天過去，海中的景色漸漸變得不一樣，有海草，也有珊瑚。水滴三兄弟感到很好奇。勇敢的水滴大哥想靠近太陽。在溫暖的陽光下，水滴大哥的身體開始發燙，成了水蒸氣，慢慢地往天上飛了。水滴大哥在天空中遇見了其他的水滴朋友，他們結合成了一朵雲。有一次，雲朵越過高山時，一陣狂風吹過，雲朵晃呀晃的，許多水滴朋友都掉落下來，成了雨。雨停了，雲朵變得又小又輕。留在雲朵裏的水滴大哥飄了很遠，他越過火山和大地，看見恐龍正忙着吃草呢。過了一段時間，天氣很冷，水滴大哥和朋友都凝結成白色的雪，一片一片地落下來，雪堆積起來，形成了堅硬的冰河。水滴大哥就躲在寒冷的冰河裏。水滴二哥對地下世界充滿好奇，他擠進了地面的裂縫，變成了地下水。水滴二哥開心地在彎彎曲曲的地下水道裏游走，卻給一塊巨石堵住了路，怎麼辦呢？水滴二哥沒有放棄，他打算和朋友合力衝破巨石。他們花了很長的時間穿過堅硬的巨石，水滴朋友流過的地方都變成了美麗的洞窟。水滴二哥往地底更深處走，哇！這裏有漆黑的石炭，閃亮的寶石，還有很多他沒看過的動物骨頭啊！水滴二哥和朋友又回到地面，他們沿着山脊一直流到大海裏。水滴弟弟不知道自己該去哪兒，所以他只好到處流浪。一天，海浪把水滴弟弟衝到山坡上，他滲進了柔軟的泥土中。泥土裏剛好有一顆種子，種子長成了小草。水滴弟弟進入了小草的根裏，再進入了葉子裏，走過許多綠色的路。小草每天吸收水滴，慢慢地長大。幾天之後，一隻牛來到草原上，它一口把小草吃掉。水滴弟弟與小草一起進入了牛的肚子裏，它們在牛的身體裏繞來繞去，最後變成白色的牛奶。一名孩子咕嚕咕嚕地喝下牛奶，水滴弟弟就進入了孩子的身體裏。不一會兒，水滴弟弟又嘩啦嘩啦地掉進馬桶裏。他們經過長長的下水道，流到廣闊的大海裏。在大海裏，水滴三兄弟又重聚了。他們都很喜歡到處冒險，
看來他們很快又會展開新的旅程了。小朋友，請你一齊讀以下詞語：一、岩漿；二、水蒸氣；三、雲朵；四、海洋；五、大海；六、雨水；七、太陽；八、陽光；九、高山；十、火山；11、雪；12、冰河；13、地下水道；14、泥土；15、小草；16、水滴。一、上升；二、形成；三、生活；四、發燙；五、凝結；六、衝破；七、穿過；八、滲進；九、吸收；十、重聚。一、熱乎乎；二、漸漸；三、好奇；四、勇敢；五、溫暖；六、堅硬；七、寒冷；八、漆黑；九、閃亮；十、柔軟；11、廣闊。多謝收看。